所以我等于打高端的人，如果这个政策确定之后，我根本就至少要到年底之前，我可能都没有办法出国了。意思是这样吗？如果这个政策确定了之后，我是不是被限制出境了，不能去美国了？对，然后世界也不是只有美国一国了，世界也不是只有美国一国了。那在那个8、9月的时候，也没有人敢去买 BNT 这3000万剂，你现在敢买？现在敢买？去年你敢不敢买？现在你敢买？现在敢买啊？为什么？因为它已经上市，然后它的确效各方面都达到效。去年那些国家买的不是傻瓜吗？那时候才在第2期那些国家买 BNT 他是傻瓜吗？那大家不打，我率先，所以当时我率先全国第一个打。那到现在我没有打也没事，那到现在我没有打也没事。但所以院长，你有预计什么时候打第2剂吗？我一点都不急，我一点都不急。就跟大家也讲过多少次，我们没有办法凭空制造一个会议记录出来。那时候没有记录就是没有记录，再问100遍，他也是没有啊。但是为什么你一下说是陈宗彦次长，一下又说没有主持，一下又，所以不能讲错一句话，而且我承认有没有要掩盖什么呢？我没有要掩盖什么，那就没有会议记录啊，这也是我原理，这也实在是令人家没有办法。这决策是不是很草率？我们还是要关心。会议记录，委员，今天如果要讲会议记录，那你现在在辩驳说你没有会议记录是对的吗？你现在在辩驳这样吗？我们很多都没有，主观制就是这样子啊。你认为不能这样子，但是就在运作这样子啊。如果照你的方法，我们指挥中心运作不了了。一张嘴，这2个人陈时中、苏贞昌舌灿莲花，在立法院舌战群雄，超级厉害。尤其呢，很多话我先一一的大概讲一下最新的，我先 update。一个就是关于打高端可能不能去美国了。好，陈时中就说呢，世界又不是只有美国。好，那还有问他说，你去年为什么不买 BNT？ 他说 BNT 去年没人敢买啊，因为还没过3期。好，可是资料告诉我们，我们看到了这些世界大国上亿的买，上亿的买哦。然后另外呢，孙昌也在讲，大家问他说，那我们的第2剂疫苗在哪里？我也没打，我没打也没事啊，一点都不用急。好，那更别说了，在昨天的还有什么3+11的会议记录，跟你讲100遍，没有就是没有啦。这些我们一路看下来，我先请教委员，就是说，到底为什么可以这样啊？为什么可以这种态度啊？在立法院，他面对的是民意，我不知道，现在我们已经把他养成了一个执政怪兽了，是不是？我觉得以后万一国民党有机会执政的话，一定要好好学他们。我真的是不晓得说，目前的治国只要透过嘴巴就有办法，但是那个嘴巴治国到底有没有得到各位网民或所有选民的青睐呢？其实你可以看看。最近网络完全是炸锅了，包括刚刚陈时中所提到的，世界又不是只有美国。问题是很多人只想去美国啊，台湾有这么多留学生，有这么多亲属，大家都在美国，所以如果我不能去美国的话，其实对我们来说影响很大。什么叫世界不会只有去美国？所以说讲这句话里面，我觉得陈时中已经有一点傲慢到可能真的是觉得不晓得他自己是什么东西了。你会不会觉得他好像有什么就讲什么，而且也不用再掩饰了？你知道以前我在第9任当立委的时候，陈时中刚上任卫福部的部长。他还算是蛮谦卑、蛮中性。你问他什么，他不懂，他还非常的谦虚的跟你说：“委员这件事情，我可以再回去了解一下。”过了1年多之后，你会发现他整个态度，他整个的气势完全是不一样的。他在立法院公开质询的时候。他跟苏贞昌完全是无视于国会议员对于他们的监督，对，我觉得这件事情简直是匪夷所思。而且这2天他其实比苏贞昌还呛，没错，而且苏贞昌也是看着他，而且他完全是没有在怕的，不得惊，你知道吗？人家说3+11的时候，你看说我不能讲错话吗？对，你可以讲错话，但是你也必须要道歉，好不好？那最重要的是你没有讲实话。这是他这个最大的重点，而且你不要忘记，你是卫福部长，你是我们的行政官员呢。你这种态度出来的话，你觉得叫这些国会议员哪有办法问出选民真正要的问题？他们现在完全已经
连演都不用再演了，你有没有感觉？对你看那些话一出来，当大家批评的时候，也没有认为觉得它需要改变的。所以你们看礼拜2、礼拜5这个院会的总质询，哎，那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场合，文武百官全部坐在那个地方，每个人都战战兢兢的。可是你会看，只有陈时中上台的时候，一副老心仔仔，反正你问我什么，我就一张嘴巴给你回去，然后你爱听不听。对他来说没差啊，我觉得是谁让他会变成这么样的一个嚣张啊？对，真的。可是为什么敢这样啊？就是像委员讲，我们也发现很多网络啊，或者很多论坛啊，已经全部都炸锅了哦。那他难道不知道吗？难道不在乎吗？不是最在乎的就是网络舆论这一块吗？我觉得他自己应该是打从骨子里，不是打从心里，而是打从骨子里认为他这一波把台湾的防疫防得非常的好，而且呢，好像现在几乎每个天的礼拜2就只有听他讲话。你看，连苏贞昌也都不太有发挥的空间。对，他说什么就算什么。他今天告诉我们什么，我们能够不遵守吗？所以我觉得他已经做大他那个层面，然后包括蔡英文，包括其他的谁，好像也觉得他挡在前面。不管每个人背后的政治利益的盘算不一样，但是有他挡在最前面。不管是如何。总而言之，让后面的人可以来去做别的额外的事情。所以陈时中，你讨厌他好，你赞赏他也好，反正非他不可。当一个人觉得他自己非他不可的时候，他整个的气焰，整个的讲法，起码跟我当初他上来时候那样的样子是完完全全是不一样的。其实民怨已经沸腾了，但是我不知道委员怎么看这2份报告，一个是上星期的这个3+11的专案报告，好，那另外呢就是在昨天的立法院的专案报告，你会发现其实很厉害哎，完全都是在自吹自擂哎，好说台湾防疫已经做到世界最好了，没有办法说会有点瑕疵，但是没有办法要求做到尽善尽美，但我们已经尽力了。就说这明明是检讨报告，我不见检讨，没有道歉，我看到的只是歌功颂德。没有错，就说这份报告大家所期待的是希望你能够检讨，对，因为事实已经发生了，我们要往前看。可是我们可以因为过去万一发生什么样的一个失误，或是一个什么样的错误，我们可以汲取教训，未来可能在我们的边境防守在等等之类可以更谨慎。这不就是我们的目标吗？我们也不见得一定要骂你，可是你看到这份报告，你真的火就来了。第一个，他这个报告呢，先给媒体，还没有给所有的委员一份，然后再看看里面的内容，连一点点对于自己在3+11这个破口，政府该承担的责任，没有半句话，没有半句话。我们可以承认，就说它已经是过去式。我们也不过很卑微的要求你告诉我们，到底当初是否在我们这整个的入境的措施，还是在整个旅馆，还在防疫旅馆等等之类的，还有包括在于我们对机组人员的一些的限制。我们总是事情发生，总是这才叫做检讨嘛，不然什么叫做检讨？如果都是对的话，我们干嘛叫检讨？就是对于大家认为造成后续很多负面而且非常严重影响的事情，我们希望透过检讨可以有一些改进。可是你会发现，他打从骨子里，我一直都觉得不是从心里，是刻在骨子里的，都会觉得就是说你就是死鸭子嘴硬，从头到尾就不承认。任何时候只要跟疫情有关，你看苏贞昌都认为我们已经世界上做得非常好了。当你的认定是以这个为目标，任何的一个检讨都不能违反。那你认为你自己做得很好的，那你当然就不能承认你有错嘛。所以他们就不断在催眠，不断在催眠。我最遗憾的就是我们很多的立法委员，对，你都已经当上立法委员了，你应该知道这个东西有非常多的错误，包括在万华已经引发这么多的，还包括在桃园，还有包括范云本身，你总要很谦卑的态度来面对这个部分。你在那个按钮的时候，好不好？你是不是可以凭借你自己的一个良知，对你的选民的负责态度，你起码不要跟每一个人一样，为了党意完全忽略了你应该承担的民意的责任。没有，完全是一言堂。我真的不知道选这些立法委员到底是在做哪些的事情，完全没有把人民摆在一起，完全是以党意来凌驾所有的事情。我觉得这是对于立法院同事之间来说，我觉得是真的是比较失望跟比较遗憾。我觉得到目前为止，你们就是死鸭子嘴硬，就是不承认这个状态。我们真的搞不懂。第二次讲这个话。那我先回到我要问的这个问题。第二次我要问的问题是，政府拿了民众多少的钱，买了多少的疫苗？你可不可以先回答我这个部分？你要咨询就咨询，
不要老是什么死鸭子嘴硬。你已经本来就是这样子，否则整个当中的时候，目前全国大家都觉得3+11是从5月份开始的破口。你觉得现在找这么多理由你有理由，病毒从哪里来？你告诉我，病毒从哪里来？部长，病毒从哪里来？院长，病毒从哪里来？病毒的源头现在世卫组织在调查，那美国认为是在中国。不是，我讲病毒是今年5月份台湾疫情的病毒破口从哪里来？没有办法知道每一个的感染源，所以才有所谓的不明感染源。如果不明感染源的时候，所以你要把5月份的病毒来源推到不明感染源。追查。那委员一直说啊，为什么就不肯承认等等？因为不是事实，所以就不能承认。那我想请问，不是事实？5月份开始的疫情的蔓延破口从哪里来？我们很清楚。院长，破口从哪里来？啊，这个整个并没有证据证明是这个原因，所以不是这个原因。部长刚看到报告说，在今天早上8点已经送出了，不过好像跟他们国民党要求不太一样，还是没有针对3+11的会议记录做任何交代，另外也没有针对3+11那样800条人命道歉哎。3+11跟800条人命，3+11跟800条人命，跟800条人命。